目前我们上海没有封城，现在也不必封城。基于当前上海的疫情形势，我们将根据区域风险，咱们也就下定决心封上3、5天啊，封上1周，不行吗？不行，为什么不行？因为上海，我们这个城市承载了不仅仅是上海人民自己的上海，我们这个城市还承载了在全国社会经济当中发挥了重要的功能。我想我们全部的上海市民应该有这样的大局观。现在告诉你一个事实，就是病房很紧张，隔离点没有房间，120没有车，这个就是事实。现在嘛，让我通知人家阳性，健康云上嘛是个阴性，我们出来了，人家打12345投诉健康云，搞什么搞嘛？现在连上海发布微博上面都关闭评论了。今天早晨4点多钟就来了，到现在都几点了？这个菜是不是要全部烂掉？水也没得喝，上海有小卖铺有没有？吃没得吃。我是来支援的，无偿的。我现在连温饱都解决。你知不知道，我们有浦东的居民、浦东的朋友们，他们收到大礼包，上面印的是宝山区政府。你让我们作为宝山区大场镇的居民是作何感想？需要上面有好的政策来给我可以对居民有交代。现实是没有，知道吧？没有，这个工作让我身心疲累。为了谁呀？我自己也有家呀，你们有家带不住，我是有家不能回呀。要把他打死！哎呦天哪！我们都是一栋楼的，我们都是好朋友啊。你是来自于这么远的地方到我们这里很不容易。阿姨一定要让人家看看，谁说外乡人在上海不那个？还要熬点这个咸菜粥吃一吃啊！警察给我们送饭来了，上海的好警察，几天没吃饭了。搿是阿拉爷，从早上的8点钟120，来来回回去了2趟，没医院接手。告居委讲医院肯定能接手的，现在就搿种状况，没人救，也没人来处理搿桩事体，那侪是爷娘养的，是侬人做出来个事体伐？我现在消毒，把它当垃圾丢掉。为什么？那我们吃什么？这我不管。他不让你进吗？人家住在里面的，不让人家进，有这个道理吗？你去给街道讲啊，街道就讲了这问题啊，这小区的对着街道讲。我原来昨天就想送给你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怕这个大家相互感染。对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想了想，因为病毒呢都不会死人的，要饿死人的。这个楼你看都还没有封顶，进来了以后就所有人先抢被子、抢床。那你告诉我哪里厕所？我不知道，我不是大白，我也是来隔离的。这种是连床都还没有支起来的，人家就直接睡地上了。那你们发不发物资？你发不发物资？你等通知。等通知，我们都快饿死了。我们在锁门啊！火灾怎么办？你告诉我火灾怎么办？火灾怎么办？我的孩子发烧了。阿姨，你们在哪？不好意思打扰你一下。不是说我们不配合，是我们作为志愿者，我们根本就做不了这样的事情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我们志愿者还怎么做？明天过后，你们封条一撕，我们志愿者都不要做。12345也打过了，110也打过了，对吧？我知道您都打过了，您看有结果吗？是没结果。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在考虑什么事情。李老师，我真的很无奈。我现在
我比你更伤心，因为您仅仅是一个家庭，我看到的是无数个家庭。对，你所谈的一切，我真的很理解。你的情况，我以书面的形式都已报过，电话打过无数次。谢谢你。对不起，李老师，我无能为力。哎，真是。